三郎，这是在近日暑期见长，想着哥哥辛苦，煮了点酸梅汤。这酸梅汤酸酸爽爽，很是清凉解渴。哥哥，尝尝吗？那是自然。且慢，此人行迹可疑，是矣。在下愿身先士卒。不过就是区区酸梅汤，怎么还能上天不成？这味道，正是我旧时宫中最爱喝的夏日饮品。三郎是如何？只要哥哥想喝，我们随时都在。酸酸爽爽更出味，就喝统一酸梅汤。